欢迎收看1500整点新闻，我是浩婷，一起来关心西南气流对中部跟南部的影响。我们先来看，在南台湾高雄跟台南雨下不停，停班课，那么包括了像是在台南这边，台南预警出现了水上候车亭，说是在仁德的宝安火车站附近的台铁涵洞积水深度1米，现在雨下的地方就是在高雄六龟山区。一早大雨，高雄永安区新港里淹水了。哇，有下很大，像坐台风一样。水深50公分，要出门得涉水。妹妹把布鞋提在手上，就怕弄湿了。房子里情况更惨，看到没？水淹进屋子里来，就怕冰箱遭殃，赶紧架高。您看看，都顶到天花板了，这要怎么拿东西呢？昨天就淹了啊！昨天4点多，外面就已经淹到40几公分了。昨天顾到3点，所以还可以睡，睡2-3个小时这样子。水来得又快又急，挡水板无法发挥效用，水淹屋子50公分深，民众只好自行寄出了小型马达来抽水。整个新港里大约有10几户人家都遭殃。啊，你一家房里先关不着灯，最脏霉可能迄个瞬间就大坏了。而在台南嘉义里漂流木教堂外出现了水上候车亭，一旁大排水沟水流满溢，不停有断裂的树枝流了过来，卡住了。工作人员紧急清理，就怕大水把候车亭冲走了。仁德宝安火车站附近的台铁涵洞积水100公分，机车硬是要通行，只见水淹没轮胎，结果熄火了。会不会坏掉？仁德交流道下的平面道路也积水，市区小东路地下道凌晨3点多水深达80公分，一度紧急封闭，就怕再有车子硬撞。受到西南气流带来好大雨影响，从7月31号到8月1号上午9点半，南台湾已经有10几个地方累积雨量超过400毫米，其中尤以屏东春日、高雄桃园、六龟等3区最多。一早6点半，高雄桃园区建山、勤和等4个里达豪雨土石流红色警戒，市长下令紧急撤离居民。 TVBS 新闻综合报道。所以要留意了，现在包括中部以及南部地区都是在豪雨特报范围，特别是在南部地区也有超大豪雨。我们来看，在包括苗栗的鲤鱼潭水库出现了溢流状况，彰化市土石流冲进民宅，90多岁的阿公预防性送医。哇！我家屋内有小河，走进民宅就像溯溪一样，脚掌全泡在水中。往屋后走，看到厨房的门破了，底下像喷泉一样，黄澄澄的泥水不断喷进来。探头往厨房看，里头物品已经乱七八糟，原来是安全门被后方山坡坍方的土石冲进来。后边山，因为涌出来了，我后边门口弄起拢开去。这是彰化市福山里的住户，两户民宅遭土石泥流入侵，从楼上看就是这一片山坡，一夜之间吸饱了水，山坡坍方崩塌冲入民宅，水就饱满了，然后那个土石流就爆开了。受灾的包括廖家、张家2户，张家的地板也全泡在水中，家中还有93岁的阿公卧床，3更半夜被冲进来的水给吓着了，预防性送医。至于这2户人家，也得先撤离避难。马路上水花溅得好高，西南气流也造成了台中下大雨，台中向上路高架桥路面也淹水，还造成了骑士自摔，远景避免水流塞住，蹲下来清水沟。刚忙清清了，不然还有环中路一带地势低洼，下雨淹水的情况居民苦不堪言，油桶被水冲走，漂流后倾倒卡在路上，居民也忙着清水沟，让水赶紧流出去。居民说，这场雨让水淹到了大腿，我正好淹到差不多这个地方高。哦，我哪个用淹到第二个楼梯去了。雨水让低洼处饱受淹水之苦，唯一疗愈的画面就是水库了。苗栗鲤鱼潭水库锯齿状的溢洪道持续溢流，目前比满水位高出了11公分。这溢洪道整齐的瀑布景观，管理中心估计还能够持续好几天。TVBS 新闻陈志忠、谢谷金、江俊彦综合报道。一起来看最佳搭档的故事，黄金男双李阳跟王麒麟拿下了冬奥的羽球男双金牌。王麒麟他说，他感觉这个晋级过程就像从地狱爬回来，因为小组赛打印度输掉，外界都不看好。那么李阳更是如此哦，他说没有想到可以打败印尼再赢日本，这两组之前都没赢过，唯一的信念绝不放弃。
林洋配让世界看见台湾了，连他们都如梦一般的问：“这是真的吗？”王麒麟、李洋让全台民众为之振奋疯狂，拿下男子羽球双打冠军。不过，他们进入奥运的第一场并不顺利，最后还是谷底反弹，弹到山顶巅峰。小组赛当中，边路死亡之组超强组合林洋配先对上印度，首场就落败。不过谷底反弹，先胜了英国，又打败世界排名第一的印尼组合。第一场就输了，那我觉得我们现在没有什么去思考说我们有压力，或者是我们现在打到前几，而且我就觉得我们还是会享受比赛，然后去冲击对手。晋级八强面对的是世界排名第六还有地主优势的日本搭档，林洋配不敢相信真的赢了，一直问这是不是在做梦啊，不真实吧，就到现在还是有觉得是不是在做梦那种感觉。因为其实 我一开始给自己的设定目标是先追平纪录，那能不能突破，能不能，那都是后话。晋级四强不是梦是真的，不过紧接着面对的是世界排名第二的印尼，三万搭档，世界第一都打过了，面对第二也势如破竹。此时的林洋配还有醒杯加持，顺风顺水，一路挺进金牌战。金牌战面对中国队双塔组合，世界排名第四。不过关关难过关关过，关关真的很爱林洋配，最终一球压在线上的印，金牌入袋，举国欢腾。TV 新闻中部综合报道。这对黄金组合打出全台湾民众的骄傲，也带来看看他们的故事。国中同学首闯奥运，打下一面金牌。站上球场，王麒麟、李洋练习双打，负责发球的是哈利波特教练陈宏林。首战冬奥成功夺金，林洋背景也备受讨论。他每次拍照呢，就是最喜欢的这个姿势，就是经典动作。国小时的王麒麟拍照爱比帅气姿势，从小乐天活泼。王麒麟在国中时就崭露头角，而李洋是金门人，转到中山国中才跟王麒麟当同学。但当时李洋还是二线球员，直到高中念羽球名校基隆高中，才总算站稳脚步。那时候成绩没有那么理想，就是等到高二、高三的时候，就大概对，就是比较。李洋的教练郑永成曾经是世界排名第四的选手，林洋配黄金组合则是从念北师大开始。幕后推手教练廖坤福跟林洋的爸爸有私交。李洋的爸爸是我三十几年的那个球友，然后那个王麒麟的爸爸是在民国七十二年的时候我教他打球的，所以因为这个原因，我们大概爸爸之间我们那个。私底下的感情都非常好，多一层渊源，加上林洋配本身默契十足，打法也能互补，成为最佳拍档，顺利晋级。连王麒麟的母校能人家商都在脸书po文祝贺，沾沾奥运光环。TVBS 新闻陈文宏、沈蒋报道。的确是靠实力夺下了金牌。有人说啊，台湾醒杯在东京奥运拿金牌的决胜点，那个时候就是因为对手提出了挑战，那大家去看到硬。裁判判界内，界内这个概念呢，也变成了很多的梗图，还有周边商品。王麒麟跟李洋这对超强领养组合，在男双金牌战第二局的最后一球，虽然大陆选手提出挑战，但鹰眼显示为界内，两人确定夺下金牌，这一幕让全台观众嗨翻了。就有业者脑筋动得快，用这感人的一幕设计出多款的周边商品，包括像是全彩排汗衫、立体环保袋，还有做成国旗图案的各式短 T， 与运动员很需要的毛巾、浴巾等等，非常跟得上时事话题。而网友也发挥创意，在业者粉丝也敲碗许愿，能够有结合醒杯或是辱华字样的商品，让人看了会心一笑。除了周边商品外，网络上也出现一系列梗图，像是把颁奖典礼上台湾的奥会旗改成中华民国国旗，让大陆网友看了留言说这是台湾人自己 P 的吧。结果另一位网友神回复，我哪知道，毕竟我们颁奖典礼没有讯号。此外，就连羽球场的地板颜色也被拿来讨论，有人说这色号是198964，数字正好是大陆天安门事件发生的日期，也让网友开玩笑说这是国际羽球协会公然辱华吧，以后设计师都不能用这色号了，不止日子少了一页，连颜色都少了一色。
羚羊组合一路杀进决赛，还夺下金牌。先前夺胜时，李阳与王麒麟庆祝动作正好一正一反，让网友笑称看起来就像是寡杯的醒杯。不过金牌站上宣布夺金时，虽然李阳依旧是兴奋地屈着身子仰躺在地上，但王麒麟却没有做出先前的醒杯姿势，而是直直站着感受这一刻。但不管是什么杯，他们拿下冬奥金牌，靠的绝非只是神明保佑的运气，而是实力。 TVBS 新闻综合报道。今年的东京奥运有好多选手告诉大家他们有实力，他们可以，包括陈柏任，这是我国的举重好手，他是替补去参加东京奥运的，在男子的96公斤级拿下第五名，双破全国纪录，回到国内可以获得150万元的国光奖金。漂亮抓举，举起176公斤，我国举重好手陈柏任抓举项目出色，但接下来挺举更让人惊艳。平均一口气挑战205公斤，顺利成功打破个人纪录，最后总和381公斤，第五名坐收。我们第一个目标就是第一把我们就要前八名，然后我们一把一把来。昨天呢，他也非常高兴呢，能够获得第五名，这是他第一次参加奥运这么大的比赛，然后他又能够顶住压力。抓举一开始先挑战171公斤成功，第二把176公斤也没问题，最后180公斤挑战失败。再来看挺举，第一次200公斤轻松过关，第二把开到205公斤也 OK， 可惜第三次举到211公斤没能打破先前纪录。首度登上奥运举出最佳表现，但陈柏任的奥运路其实一波三折。亚锦赛我们可以看到他表现的并不是那么好，我们知道前面表现不是那么好的状况下，就能够更激励，能够更小心的对待自己的训练，所以呢，这一次他可以说是一雪前耻。今年亚锦赛，陈柏任意外抓举三把都失败，失去奥运门票，直到七月才接获通知有选手退赛，因此递补，重拾冬奥资格，取得第五名。陈柏任后事看涨，未来参加国际赛事，冬奥经验加持，必能缴出亮眼成绩。TVBS 新闻连志洲宣台北报道。关注奥运也要留意到这个疫苗的施打的这顺序，包括现在今天这个疫情指挥中心宣布了有四类的对象优先可以打莫德纳的第二剂，但是要记得哦，8月3号中午之前一定要上疫苗意愿平台登记。来听。那另外我们也要再提醒哈，就到目前为止哈，我们可以打莫德纳第二剂的哈，有这几类人，他时间好，我们希望他比较短的，满四周就可以来施打第二剂。好，所以我们讲第一类到第三类的对象及孕妇，第一剂已经接种莫德纳，且到8月11号前已间隔满28天者，那请于8月3号中午12点前，好，尽速完成意愿登记。大家知道我们前段时间有就是说让这三类跟孕妇能够第二期的时间比我们其他10到12周要来的更早一点，那但是也要进到我们的预约平台里面来登记，那才能够预约得到。所以在时间上是定在8月3号的中午12点以前，那这三类加上孕妇到我们8月11号他前面已经满28天就可以进到平台来做登记。第五轮疫苗现在有没有规划？如果会延迟的话，我们会不会提前的来说？那现在有很多人其实是期待国产的啦。那昨天是说供货稳定的话，我们才会来做施打。那有没有办法可能会先释出少部分的到第五轮，然后先少部分来打？那如果不会的话，考量点是什么？好，我们大致上没有办法等到就收集了很大的一批，好，大致上有一定的量。好，那问题是个量，只要能够确定，我们这时候要能够确定的量，然后再配合我们的预约的平台，好，然后逐步的来释出，好，所以这是我们在做的，不会就是说我们也不会一定要等到有100万剂，等到有200万剂我们才做，我们是要确定能够供货的时间，那我们就那样的一个量来跟预约平台来间接，那然后来释出。那在两家试出的时候，当然也会先跟大家来通知，那什么时候可以来做预约登记。
继续带您关注疫情，那么要来看到英国有专家发表论文说，未来很有可能出现新的变异株，交给资深记者张允熙。没错，事实上呢，英国的专家认为说，如果新冠的病毒持续出现更多的变异株的话，未来这个致死率啊，恐怕会推升到35%。另外，紧急情况科学咨询小组他们只是发布了一个论文哦，他们认为说，如果出现新的变种病毒，这个变种病毒可能会越来越强，可能致命率会等同于之前大家如果还有印象的话，中东呼吸道综合症叫 MERS 哦，这个可能会跟它一样强。怎么样的状况呢？这边提到说，像是目前已经有的，包括像是南非、英国还有印度变异株，他们如果重组变成一个新的变异株的话，这样的病毒更强，所以包括在疫苗还有药物的抵抗力它都更强。现在有一些国家他们就发现说，它的疫苗接种率已经很高了，但是还是有很多人确诊，特别是像是感染 Delta 病毒这样的状况。另外一个呢，因为这个病毒变强了，所以发病率还有死亡率都增加，对于民众的威胁相对就更大了。浩婷，好，刚刚允熙带我们看到是变种病毒的威胁。那么另外一方面要聚焦东京奥运8月8号结束，在结束之前，其实日本有个问题哦，就是确诊的人数连续4天创新高，那么比赛会不会受到影响呢？进一步交给允熙。没错，事实东京奥运啊，主要呢是已经今天已经是第9天了，而残奥呢，接下来啊，在8月24还有到9月5号就会进行。目前哦，东京他们在日本方面，他们单日的新增确诊呢，在7月底的时候已经达到1.2万人了。其中在东京的部分，甚至单日突破了4000人，所以他们现在都相当的紧张。如果疫情再升温的话，这个奥运可能会暂停。另外一个部分呢，是在残奥的部分，因为残奥其实在8月底的时候才会登场，所以呢还有一段时间，8月24到9月5号会举办残奥哦。如果在这之前疫情更加升温的话，日本方面不排除说可能这个我们现在的奥运会举行完，但接下来残奥可能会喊卡。浩婷，还要留意到的是各国的疫苗接种率持续提升，包括我国也是。那么现在有很多的国家开始松绑检疫措施，还有哪些规定要遵守？允熙带我们来看。没错，我们现在看的是欧洲国家哦，在丹麦的部分呢，其实丹麦针对香港、澳门跟台湾，我们是列在黄区的部分。另外在意大利呢，他其实有提到说，在欧盟申根国家，如果你是有持健康通行证的话，欧盟的国家其实是可以自由来活动的。另外针对台湾还有香港的部分呢，他们现在认为说入境啊必须要隔离，自主隔离5天。在比利时的部分呢，其实他们提到说已经接种检测阴性的人呢，入境是可以不用隔离的。另外在这个太平洋周围哦，像是东南亚的新加坡，他提到说针对两个国家，第一个呢是澳洲哦，入境需要隔离14天。另外大陆因为疫情生变的关系，所以如果是在大陆江苏入境的话呢，也要隔离7天。而澳洲呢，在雪梨的部分，其实他们在7月31号的时候增加了210个确诊的个案。澳洲目前呢，他们在实施封锁，也就是封城，这个封城呢将会持续到8月底。国际间的疫情给大家做参考。非常谢谢允熙带我们来看国际间的疫情的发展。那么回到国内来看，现在是2级警戒的防疫，所以呢在户外一样还是要戴上口罩的。这个知名人物会不会被罚3000？知名手摇饮料店一方水果茶的老板娘被人发现户外没有戴口罩，她是在韩碧楼的游泳池畔拍了几张照片，随同行的还有几个小朋友跳进泳池去玩。Instagram 秀出坐在泳池旁的美照，降级不解封，但在南投日月潭韩碧楼，有人脱下口罩在饭店泳池戏水拍照。照片里的主角是一方水果茶的老板娘，她说带着一堆小孩出游，都在房间里用餐，游泳池几乎包场，晒晒太阳健康正向。不过孩子们倒是也都脱掉了口罩进泳池戏水。但防疫期间，饭店泳池虽然让住客可以进入，但还不能开放戏水。一方水果茶董娘带着孩子们玩水，尽管里头没什么人，但她 po 上 Instagram， 粉丝有2.5万人，照片设公开浏览，还是出现不好观感。他们上下游的一些企业都还是有一些示范的效应，所以说他应该要以身作则，然后提醒自己和身边的人都要保护好自己，
要戴口罩，保持社交距离。南投县府表示，目前县内游泳池都不开放。饭店的主管单位交通部观光局则强调，防疫期间在外，民众还是要戴上口罩。业者是有标示说不可以进去，变成说是消费者自己进去，而且他又戴脱口罩。如果是按照卫福部。看起来他们是要采罚，就是个人3000到15000吧。韩碧楼强调，客人订房时都会告知防疫期间三温暖、SPA、泳池等措施暂时不开放使用，未来会加强泳池巡逻跟管制。不过新闻曝光后，一方水果茶董娘账号设为不公开，危机处理暂时关闭。TVBS 新闻陈家贵南投采访报道。接下来这件事情要等台北市卫生局来认定是否违规群聚，要不要罚？因为有人检举了10多人群聚完德州扑克，警察来了也搜证。那么现在呢，协会人员也拿出公文说，他们不一样哦，不是所谓的休闲娱乐场所，是特殊的体育活动，也有落实防疫。获报疑似有违规，辖区警方赶来现场。一个个零检算一算，总共人数有27人，这安全距离到底有没有抓好？看几个规定啊，他第一个，他那个除了实名制保持社交安全距离外，他的你的营业场所，他的室内都要保持1.5公尺，你们店没有保持1.5公尺吗？这是位在台北市松山的一间德州扑克协会，降级之后第一天27号重新营运，被人检举没有符合规定。这间德州扑克会馆被人检举涉嫌违法营业，不过其实协会也给出公告，表示他们是体育场馆，可以营业。德州扑克协会解释，很多人都误会他们是竞技及休闲运动场馆或是休闲娱乐场所，其实他们属于体育署列管的特殊体育活动。除了事前有发公文询问能不能开放运作，现场也有做隔板，并要求入馆人员都得实名制以及保持安全距离。7月26号的时候，已经请示过我们的主管机关体育署，向他们请示我们的这个赛事的举办许可，做了很多的措施，包含进来的10连制。量测体温，然后包含到我们的员工每周的快筛，然后在现场呢，我们建置了隔板，然后保持这个防疫距离。解封第一天重新营运，的确来的人还不少。辖区员警搜证后的现场情况，将交由卫生局认定有没有违反规定。不过，像是游艺场所、电子游戏场、休闲麻将馆，甚至是桌游场所，目前都不能营业。警方将会不定期临检。TVB 新闻，这是我叶君台报道。罚则说在前面，指挥官陈时中之前就讲了，即便是二级警戒，汽车旅馆业者还是要留意，如果房客来开 party 群聚的话，那么很可能会废照，如果没有通报的话。所以呢，在桃园这边，原警就去加强查缉，抓到了2起吸毒排队。一看到原警进房间，男子内心急了，开始狡辩：我们没那么多人了，被吸 K， 对不对？还想说不是群聚就没事，但桌上的毒品、咖啡包，还有一堆白色粉末，早就被警方盯上。味道那么重，这种开关哪里有 K 味啊？没 K， 这不是 K， 还是盐巴。看到男子还想狡辩，让远警也动怒了。31号晚上10点多，这名刘姓男子跟女性友人一起到桃园大兴西路这家汽车旅馆，却被警方抓到持有毒品。另请业者与警方配合，如有发现一人。开多间房，多人共用一房，登记证件明显与本人不符。因为桃园市这几天出现多起确诊案例，都跟特殊交友圈有关系，其中有部分就是从汽旅宾馆开毒趴助兴之后来扩散，再传给职场同事或是亲友。不好意思，每一件都会检查。一间一间仔细检查不放过。同样在7月31号晚上，桃园庄敬路上另外一间汽车旅馆，果然又被警方抓到了。桌上除了抢眼的名牌包之外，还有毒品、咖啡包跟一堆 K 烟。没有。为了防范群聚造成疫情破口，警方在半个月内动用500多名警力，临检了356间汽旅，查获5起涉毒案件，7个人毒品共有120多公克。不过现在室内人数上限放宽到50个人，所以群聚喝酒开趴，就算人比较多，警方也只能口头劝告。但如果涉及毒品，还是得依法就办。TVBS 新闻廖宗庆、张云科桃园报道。暴力行为千万不要学，闹进警局麻烦更多。这是一起从网络上演变的纠纷，那么最后闹成了斗殴见血冲突，地点在高雄八五大楼。
男男女女爆发拉扯，场面火爆，远景试图把人拉开，但这群人很难冷静下来。两派人马吵得不可开交，情绪激动，远景劝架还被呛。干什么？快打部队远景二十多个人，花了一番功夫才把冲突场面控制下来。看看这名长发女子已经淋成落汤鸡，另一头这名女子则是带头的，被远景呵斥，她还不太肯配合。住手！不用趴着，我叫你趴着，不是有没有？手放后面，趴下来，趴着你会不会啊？斗殴地点就在高雄苓雅区，8月1日凌晨约4点，下着倾盆大雨，十多个人在85大楼一楼爆发争吵，远景获报出动快打部队。据了解，是蔡姓女子在网络上跟另外两名女子互呛，双方约在85大楼一楼大厅谈判，蔡姓女子拿手电筒打伤对方，过程中双方还用通讯软体撂人来助阵。黄姓被害人啊，有人后知后啊，立即赶至案发现场，意图向蔡姓嫌疑人讨回公道。蔡姓女子因为把人打伤，被依伤害现行犯逮捕。下雨天不待在家，大半夜约谈判打架，有人进了警局，有的挫伤挂彩。 TVBS 新闻李赞胜高雄报道。要特别留意哦，中南部的雨还在下，断断续续的，这次是西南气流，南台湾已经暴雨成灾，海上有惊魂。但你关注到就是交通船从小琉球要返回东港，途中遇到浑浊的泥浪袭击，当时影像交给记者慧珠。随着海面风浪不小，就有游客搭乘小琉球回东港的船班，船只不停的摇晃，把行李都给晃得东倒西歪，甚至掉了出来。乘客正在忙着捡拾的时候，猛然又来了一个大浪。天哪，浑浊的泥浪来得又快又急，猛然打到船上来，把大家吓坏了，现场惊叫声连连。还有游客当场被大浪打到成了落汤鸡，船只也进水了，海象真的很差，网友戏称犹如搭海盗船一般晃来晃去，这就是东流线船只遭大浪袭击的一个情况。主播，屏东山区的雨量累计超过400毫米，来听气象局的最新提醒。这也是今年台湾地区第一次出现的超大豪雨的强降雨事件，而我们预计在累计雨量图上面可以看到，主要的降雨从昨天一直到今天哦，比较明显的降雨都是发生在台中以南地区，其中又以台南、高雄跟屏东，从昨天到今天累计雨量已经超过400毫米以上。而除了这样子比较长时间的强降雨之外，短延时的强降雨呢也是相当明显的。我们在今天清晨在台南跟屏东时雨量都有超过90毫米，甚至接近100毫米啊。所以在短时间出现强度非常大的降雨，在这一场西南气流的影响下也是非常常出现的。不过在过去几个小时，我们从过去一个小时的累积雨量分布来看，可以看到降雨量其实有稍微缓和的现象，只有在嘉义山区、高雄的山区，过去的时雨量来到30到50毫米之间，虽然雨量上还是蛮大的，不过和今天清晨到上午相比，降雨呢有明显缓和的情形。而我们综整在过去这两天，各个乡镇是有出现最大级别的降雨状况。我们从图上面可以看到，图上面有黄色以上的区域的话，就是过去这一天有侦测到大雨等级的降雨。其中在嘉义以南是橙色的区域，都出现了广泛的豪雨等级的降雨，尤其是在台南、高雄、屏东个别的行政区域有出现大豪雨，甚或是超大豪雨的状况，降雨的部分呢算是相当的显著。不过我们预期今天晚上开始，西南气流呢会逐渐的南移到巴士海峡，台湾这边降雨有略微趋缓的状况。我们从现况上面来看，这个是目前的雷达回波图，在过去几个小时，我们可以看到西南风持续的影响底下，中部跟南部回波还是相当的多，降雨的讯号还是相当明显。不过跟今天早上比起来，由外海直接移入南部地区的对流云系已经明显的减少了，现在反而是在中南部的山区受到地形影响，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降雨。我们预计今天晚上之后，随着西南风的强风逐渐往巴士海峡移动，这样子回波发展区域呢也会逐渐的跟着南移，因此中部地区的雨势呢会逐渐的趋缓。
南部地区降雨也会趋缓，但我们还是不排除会有局部大雨或豪雨的状况。从未来几个小时的定量降水预报上面，我们可以看到下午两点到五点，中南部地区雨势还是比较明显，其中又以屏东跟高雄这边降雨还是比较多的。其他地区山区跟北部地区会有些零星午后雷雨的现象，而这样子的现象到了今天的傍晚，也就是下午五点到晚上八点，北部地区的降雨会开始趋缓，但是南部地区的降雨呢还是持续的。而从未来六个小时逐六小时的定量降水预报，我们还是可以看到，虽然西南气流逐渐的减弱南移，但是在南部地区的降雨还是比较明显。这个是今天晚上在台南以南，其实降雨还是蛮明显的，一直到明天的凌晨，甚或是到明天的上午，虽然降雨上和今天清晨比起来有稍微减弱的状况，但是南部地区我们预期还是会有局部小区域的大雨或豪雨出现，要提醒南部地区的朋友要特别留意。而从未来一周的天气预报图上面，我们来看到未来一周降雨的状况哦。这张图是八月一号，也就是今天晚上的地面天气的预测图。台湾在这个位置，其实从图面上可以看到，台湾是处在一个大低压带当中。而通常西南风比较强的区域都是在低压带的南侧，就这张图上面来看的话，大概就是在台湾南边的这个地方会带。那因为西南风还是在台湾附近，所以带来的水汽还是比较多一点，南部地区还是会有一些降雨的现象。而这样子的状况呢，一直持续到礼拜四晚上，其实就是未来一整个礼拜，台湾都还是在整个大低压带的南侧的位置，所以西南风它还是持续的在台湾附近，因此水汽上还是逐渐的往台湾的中部南部输送，南部在未来一个礼拜还是要留意可能会有比较明显的降雨，中部地区呢也会有短暂阵雨的现象。总之，中部南部天气在未来一周还是不太稳定的。最后，我们稍微来做个总结哦。那在这一波西南气流的影响逐渐要告一个尾声，但是今天傍晚之后，虽然变成西南风，但是中部、南部还是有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雨或豪雨发生呢。我们还是要提醒在中南部的朋友要留意，比较强的降雨的现象。另外，在这一段时间，因为山区已经累积了相当大的降雨了，所以即使降雨缓和，前往山区活动还是要留意可能会有落石的状况发生。那这一段时间我们还是不排除可能会有一些短延时强降雨造成的现象，那当然在这个时候可能会有些积淹水，那外出可能会有视线不良的情形。最后要提醒，在沿海地区受到西南风影响，风和浪还是比较大的，所以前往海边活动要特别留意。最后还是要提醒哦，虽然西南气流它已经逐渐的在减弱，晚上开始还是比较偏向于西南风偏强的状态，那这个状态呢可能从今晚一直维持到未来一整个礼拜，所以中部跟南部地区还是要留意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雨或豪雨发生的状况。那也因为降雨的规模有逐渐在缩小的趋势，那气象局呢在假如降雨的状况没有明显的变化，还要留意到了气象局刚刚提醒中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未来这七天都要小心突如其来的大雨突袭，山区活动危险，海边也有风险，一定要注意安全。那么回过头来看，中华健儿征战东京奥运，那么除了得到了荣耀，得到了奖金，未来的工作还有包括体育这条路的生活有没有保障呢？郭台铭他是建议政府要给金牌选手1亿元的奖金，但是有人啊就建议要改制度了，选手入选国家队必须保障他在原赞助企业的职位。进一步的讨论交给宜伦。这几天中华队表现真的是非常的亮眼，尤其在昨天男双羽球队拿下了金牌，林洋佩还有这个郭幸淳也是拿下了金牌，但是他们回台台湾之后呢，其实是可以拿到2000万的奖金，只是现在鸿海集团的创办人郭台铭就说了，应该要提高奖金才对，尤其金牌应该要给到1亿元，甚至银牌有8000万，铜牌是5000万，另外呢如果破纪录也要来加码奖金才对。虽然这样的提议
提出来之后呢，有人赞同，但是其实体育主播他们就说了，他是非常不赞同这样的说法，因为他说夺牌不应该是体育比赛的终极目的。虽然呢，他也同意体育的展现就是国力强大的展现，但是呢，高额奖金来赞助选手夺牌，这是不是一个对的振兴体育的方式？应该要真心热爱跟参与运动，才能够提升台湾的竞争力。就如同这个林昀儒的爸爸也说了，他从小让他喜欢运动，如果他未来不想打球的话，至少他喜欢运动还是对身体健康是好的。林洋佩一战成名，夺下了金牌，那么他们所属的土地银行也倍感荣耀，现在宣布了说要帮这两名正式的员工加薪升等。再交给宜伦。王麒麟跟李阳这一对组合呢，果真是拿到了金牌。其实他们出国比赛之前呢，还有自己的 slogan 叫做齐心协力阳明国际。而现在呢，其实回过头来看，他们其实是公谷银行的羽球队的球员，但是他们在公谷银行里头就是叫行员，因为他们是银行员来签约的。目前呢，如果他们回来之后呢，就能够技工升等，甚至还有奖金奖励。目前台湾其实有非常多的公谷银行都有自己的球队，而他们所属的土地银行，他们的羽球队就已经届满了45年，培育出不少优秀的运动员，主要呢就是要当这些球员的坚强后盾。可以看到，不仅会照顾他们的生活起居，甚至还有课业辅导，甚至出国比赛也都有经费。而如果未来不想打球了，没关系，回到银行还可以有这个业务训练，当一个银行员，主要就是可以让家人放心，让他们去打球。目前呢，其实公谷银行呢也针对了国中、高中甚至大学都有一些建教合作，就是希望可以培育更多的运动员。那么待会也要来关心我国的男子团体在东京奥运设下了银牌。那么像是在这个南韩部分啊，刚刚也提到了说企业的帮忙非常重要，南韩的射箭队今年拿下了4面金牌，现代汽车功不可没。交给宜伦。相信这几天大家看这个射箭队的比赛呢，除了看我们的汤志军之外呢，就是韩国的射箭队，称他们是最狂射箭队真的是不为过，因为他们真的有实力，不是幸运得来的。可以看到，从2016年以来呢，他们已经拿下了23面的奥运金牌，从1988年在汉城奥运连续9届拿下了女团金牌，而且上一届在里约奥运的成绩也是相当的不错的。主要就是如果有看过他们训练的话呢，他们像有玩偶在旁边搞笑，或者是任何的状况，他们都必须得气定神闲的射出每一支箭。另外呢，就是模拟赛场。之前呢，在伦敦奥运的时候呢，他们是把伦敦现场的风向跟气候通通搬到这个韩国来模拟一次。果真，当时比赛的时候呢，天气状况是非常的差，他们也拿下不错成绩。而这一次呢，他也模拟没有观众的现场，还用英日文的广播，让大家在比赛的时候呢，可以模拟过不会怯场。主要他们能有这些训练呢，就是因为在之前虽然在这个韩国，他们几乎已经变成了全民运动，但是呢，他们其实以前的比赛会场呢是在游泳池抽干的游泳池里面比赛，非常的困难，所以呢，他们最后也寻求了企业的协助。可以看到呢，现在有企业，他们几乎是每年呢都提供了4000万美元砸在这个射箭队上头，主要就是像是选手安全、还有设施以及智能教练，就希望他们在训练过程当中呢都有非常好的后盾，才能够让他们变成超狂射箭队。欢迎回来，一起关注疫情。今天新增12例的本土确诊，2例死亡个案。另外，在嘉义县发生的某工厂群聚事件，疫情有没有在扩大或是获得控制？来听疫情指挥中心的最新说明。首先跟大家报告哈 ，COVID-19 确定的病例。那我们今天有本土的病例有12例。那居隔阳性的含里面的6例，那境外移入2例，那有2例死亡的个案。那居住的县市新北市有6，那台北市有4名，那桃园市、台中市各1例，那结合百分比也到89%。在嘉义县这个职场的群聚，那相关的整体的确诊的案例并没有增加。好，那我们持续也在做相关关联的疫调。那另外呢，它的检验的结果它现在框列了总共已经采了98人，那框列98已经采了98人，
好，那全部的检查的阴性哈，88例，那阳性的个案就是在这边哈，如右边所列，这样子他们持续还是要持续的密切的注意中哈。那看起来目前看起来，好，这个好扩这个群聚并没有扩大。我们今天有新增2例的死亡个案哈，那其中第一位是70多岁的男性，本身是住在双北，然后他在6月12号的时候开始有症状哈，然后去住院，那也确诊，那后来是因为就是新冠肺炎恶化的关系哈，在这个7月29号的时候过世哈。第二案的话是15732，是60多岁的男性哈，那这个是住在一个这个社福机构的一个男性哈，本身有糖尿病、高血压哈、肝炎哈、脊髓炎这些病史。那他在这个7月26号的时候，是因为机构当中有其他确诊个案哈，然后进行全机构的筛检。那确诊之后呢，转送医院来住院治疗。那住院当中，在7月30号的时候，有出现呼吸衰竭哈、肺炎缺氧跟血压下降的一个情形哈，那紧急的插管。不过在这个急救的过程中哈，还是有出现这个心跳变慢、血压不稳定的状况，有进行过一次的 CPR， 那后来还是不幸急救无效而过世。来关心芒果的营养成分，有些人吃芒果吃不得，因为会引起过敏反应。但是在国际间，有科学家发现，说芒果的植化素具有对抗人体神经系统发炎效果，渴望用来治疗阿兹海默症。也一起来听听看我国医界的看法。台湾逐渐进入高龄化社会，而失症的比例也越来越高了。失症之中最常见的就是阿兹海默症，这是一种以记忆力退化为主的神经退化性疾病。目前已知致病的因子包括了有基因、神经性发炎、氧化压力等因素，造成脑部海马回等特定部位神经元细胞受损。国际科学期刊就指出了，芒果里的植化素具有对抗人体神经系统发炎的效果，渴望用来治疗阿兹海默症。预防胜于治疗，养成良好的生活习惯，多用脑，控制高血压、糖尿病等血管因素，戒除烟酒，多运动，多与人接触互动，避免脑部外伤等等都相当重要。此外，在饮食方面，有部分研究认为，多食用含有植化素的食物，如芒果等，也可能有所注意。这是因为植化素能够对抗发炎，并减缓氧化压力，可能能够减少脑细胞的受损，从而避免阿兹海默氏症的发生。阿兹海默症在年长者当中非常常见，它的发生率在65岁以上长者每10人当中就有1人会罹病。85岁以上长者每3人当中就有1人会罹患阿兹海默症。过去曾有数个研究证实，芒果的萃取物如某些植物固醇具有抗神经发炎的作用，因此衍生推论，服用芒果可能对治疗阿兹海默症有帮助。但是仔细检视，这些研究都是来自细胞与动物实验的观察，并非来自完整的人体试验，所以芒果对阿兹海默症的治疗的效用还是不明确的。那以芒果来讲，它里面含比较多的可能是酚酸类啊、类黄酮类的植化素，就含量比较多了。那当然，不同的植化素可能整体它在我们延缓我们认知功能上，主要都是抑制发炎的反应的。那所以得是均衡适量的补充嘛。医师指出，5色蔬果都要均衡摄取，不同颜色的蔬果对于保护认知功能、延缓退化都会有一定程度的帮助。芒果像番红、像茄红素，或是大椒、大蒜里面的气味、味道或是颜色，这种都是植物素一种。植物素固然有它的效果存在，但是我想在服用植物素的时候，必须考虑到的是，你要吃多少芒果才会这种植物素的效果出来。那你大量采取或食用这些水果的时候，本身你身体是能够负荷得了。医师建议，以预防阿兹海默症的饮食来讲，多摄取蔬果。以蔬果类来讲，它里面除了含有比较丰富的抗氧化物，植化素主要可以抑制发炎，减少对于脑细胞伤害，延缓脑部功能退化。TVBS 新闻，刘立成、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
油价要涨了，中油宣布从2号开始汽油每公升调涨 0.3 元，柴油冻涨。那么925千汽油调涨之后 28.7 元，95千汽油每公升 30.2 元，985千汽油每公升 32.2 元，柴油是冻涨的，维持每公升25.8 元。再看到这是体育场域的开放，从8月3号开始，新北市府说比照中央开放水肺等深潜水上活动，但是持续禁止游泳跟浮潜，还有几个场所也确定开放，直排轮场、溜冰场、网球场还有棒垒球场，同时开放的还有深澳铁道自行车。再带你看到的，这是我国23岁的拳击好手黄晓雯，是以5-0打败了塞尔维亚选手，今天晋级四强，激动落泪。也因为奥运的特殊赛制，我国确定在拳击这方面至少再添一面铜牌。拳击就是全身运动了，也带你来看看这个产业在我国掀起的新风潮，拳击对打可以减少多少热量。陪练员蜕变成奥运国手，年仅23岁的拳击新星吴诗怡首度踏上奥运，出生之毒不畏火，尽管不敌巴西强敌败北，但在女子拳击已经展露光芒。而另外一位二度挑战奥运的拳击女王陈念琴，在东京奥运69公斤级输给印度好手，虽然八强止步，但已经改写个人奥运最佳成绩。隔海选手们在东京奋战，台湾这头的好手也没闲着。全神贯注，连续出拳，扎实的拳身在体育馆内回荡，看不出来他还不到18岁。身为2024巴黎奥运的培育选手，张家勋一分一秒都浪费不得。新生报到的那一天，我刚好下课时间在走出教室门口嘛，然后黄晓雯学姐刚好看中我身材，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4.8，从国二开始，我现在是高三，要升高三。2019的时候有代表中华队出去参加亚洲青少年比赛，获得第二名。我把目标放在2024的奥运。想当年就是被目前晋级八强奥运好手黄晓雯看好而加入团队，努力打下身后实力，因为也想跟上学姐脚步，把奥运当目标。而这也让他们俩的拳击教练林汉清很骄傲。那优质一个就要动，就拉，身体要有拉，自己的学生的学生能够有这样的表现，我们也是鱼肉容焉呐。最近这几年，真的台湾拳击方面的成绩慢慢的已经上升很多，尤其在女子拳击方面，是算亚洲的一级实力的。除了专业训练的强化，拳击近年来呢也是非常夯的健身运动项目，尤其针对身体每一个部分，没有一个肌肉是没有运动到的。这个呢是非常有效的燃脂运动。今天特别请到了前拳击专项选手阿哲老师。大家好。从专项选手身份退役后，进入拳击教学产业已经12年了，全力推广社会拳击运动，除了是让一般民众亲身从中了解这项专业竞技运动外，更是提供现代人一个舒压窗口。既有的画面的观念都觉得好像是手部的训练居多，那的确我们是用手当作是一个接触的一个互动型质的运动，但是基本上其实拳击它对于全身性的训练成绩程度非常的高。对，因为我们会用到很多脚步的移动，还有 rotation 转体，对，那力量从地面传导上来，所以基本上其实拳击它是一个涵盖性非常广的运动，甚至它的中下段的训练的幅度也比较大，把你脚跟整个旋出来。以不间断的快节奏结合肌力和有氧的高强度间歇式训练，同时带动身体的旋转，对核心也有训练效果，运动强度不在话下。人数从慢慢冷门到越来越热门，那原因其实非常多。其实一方面是大家主要是发现，它算是在上班族在舒压上面算是一个很有具张力的一个运动，在前几年有很多相关的电影题材去做到推播跟推广。经过多年的推广及累积实力的展现，如今台湾拳击不止在国际舞台发光，转换成贴近民众的运动也不是问题。 TVBS 新闻中的荣成文月台北采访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 TVBS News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同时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 随时掌握国内外焦点，等你哦。